各位朋友好，过去几天呢，一批海外民运人士在美国啊内华达州的拉斯维加斯举办了几天时间的聚会，啊，经过详细的这个商讨，最后形成了一个共识，最后组建了一个叫做反西反共民主革命大同盟筹备委员会这样一个机构。我虽然没有能够到会，但是呢也受到了这些朋友的这个邀请，最后把我列为这个筹备委员会的委员之一。那现在呢，我就代表这些朋友来对这个机构的它的这个性质它的这个功能做一些简短的说明。首先呢，这不是一个正式的政党或者是政治组织，而是一个筹备机构，是一个为将来要大家联合起来形成一个政党或者是政治组织进行筹备工作的这样的一个机构是一个服务机构。第二个呢，这个机构是一个开放式的机构，虽然这个刚开始的阶段参与筹备的只是三个组织机构是这个第一个呢是自由中国全球联盟，第二个呢是全民共振平台，第三个呢是中国爆料革命全球协调中心，是这三个机构。但是呢，我们希望有更多的，我们欢迎有更多的民运同道、民运团队能够加入到这个机构当中来，和我们一起来筹备。那这个机构呢，它也是一个平台式的，在这个机构里面，那所有的这个参与的团队，大家都是平等的，没有先后之分，不要论资排辈。只要我们进来，我们拿出我们自己的这个民运项目，大家一起来探讨，大家来把各自的资源都拿出来服务于那些好的项目，最后达到我们反共反习推动民主革命的效益最大化。这就是我们建立这样一个机构的最终的一个目标。那自从我们这个机构成立以后这个收到了各个方面的反馈，那主要的态度是有三种。第一种呢是支持和赞成的鼓励的态度，尤其是国内的这个同道持这种态度的非常的多。那一部分的海外同道，尤其是在网上面的网友，也对这个持非常积极的赞成的态度。那第二种呢是观望、犹疑甚至是质疑的态度，尤其是有一部分呢海外民主同道。那我这对此呢，我就想呢来做几点解释。那第一是为什么我们要成立这样的一个机构？现在我们是处在一个历史转折的关键时期。69年以来，中共政权创政69年以来，现在是他们最危急的一个时期。一方面呢，这个西方民主世界放弃了过去长期以来对中共暴政奉行的这个绥靖政策，在政治、军事、经济方面呢，全面的对他们进行围堵。现在中共在国际上的地位它是江河日下。那第二个方面呢，是中共它现在统治这个基础的最重要的一个方面是来源于它的经济发展，而经济发展现在遇到了巨大的障碍，随时都有崩溃的危险性。那么它的合法性基础就是完全丧失了。第三个呢，就是国内民众的这个反抗、方兴未艾、烽烟四起。现在每年的群体性事件、大型的民主群体性事件，在全国各地各个阶层都有，而参与的人数达到了2-3千万人之多。在这样一种局面之下，那么我们认为现在是一个真正的这个推翻中共暴政、推动民主革命的一个最佳的时机。这个时机一旦错过了，一旦让习近平政权重新把中国这个拖回文革时代，在中国建立了朝鲜式的集权，那他现在正在进行这样的一种倒行逆施。一旦他成功了，那么中国今后的20-30年，那将再没有机会，我们再没有机会能够反抗这个暴政。现在一个小小的朝鲜已经让全世界头痛了，那么如果是中共这样一个强大的暴政，这样一个拥有大量的核武库的这样的一个暴政能够持续下去，再持续20-30年，不仅仅是全世界的灾难，更是中国人民的灾难，更是我们所有民运人士的噩梦。所以一定要利用好这个历史时机，一定要在这个时机把中共推翻，把习近平拉下台，最后把民主建成。但是呢，我们现在整体的民运力量是非常的薄弱，尤其是在海外。
海外作为中国民主运动的一个辅助的部分，但是它起得非常关键的作用。很多事情，比如说建立宣传平台的、建立联络平台的这样的事情，在国内是在中共统治的高压之下没有办法做。国内是民运的主力，但是呢，有一些具体的工作还必须得由我们海外来完成。而我们海外呢，这个势单力薄，人手啊很少，资源也很少。在这样一种情况下，如果我们大家还要各自分散，还要相互之间的斗争，还要老死不相往来，那么我们就什么事就做不成，要么就一事无成，要么联合起来我们还有机会，有机会啊真正的能够啊协助国内的这个民族阵营的这个主流，我们能够做一番事业。合作不起来，那就是一事无成。六四大屠杀已经过去29年了，中共已经串政69年了，难道我们还想再等29年？难道我们还想再等69年吗？我们没有这个时间了，所以我们必须联合。我们受到了大量的国内民主同道的这个支持、鼓励，甚至是督促和推动，要我们必须放下过去的恩怨成见，一定要实现联合。实现联合啊，听起来是很简单，好像就是一帮人呢、能够坐下来一起来做一些，能够啊聚到一起一起来做一些事情。但是实际上啊，我们要克服很多的困难，我们要克服人性当中的很多的这个人性的弱点啊。虽然我们大的目标是一致的，是有共识的，但是呢，一涉及到做具体的事情，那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想法，我们相互之间又没有隶属关系，那么怎么样能把这些不同的意见能够让他们共存，能够啊大家在保持不同意见的前提下还要充分的合作呢？那只有一种方法，那就是互相包容，互相妥协。为了完成反共民主事业，大家一起要做很多的事情。如果在一件事情上面呢，意见不一，就要反目成仇，就要老死不相往来。那么我们经历过上百件事情之后啊，那么不是每个人都会啊跟其他的人闹翻吗？那么我们不是永远是一盘散沙吗？所以说，要包容，就要从每一件事情开始，从现在开始就要包容。第二个呢，是要放下恩怨。那过去这个民主同道之间，尤其是海外的民主同道之间，那我们这个圈子很小，人很少，相互之间呢在一起的时间长了，自然就会有很多摩擦，就会有很多这个语言上面呢互相的不敬，甚至是很有一些人身攻击的出现，就造成了相互之间感情上的伤害。那么时间久了，这种伤害如果放不下，也就成为大家互相合作的一个障碍。大家都看见了，在马来西亚前几天呢，这个政坛实现了突变啊，过去统治马来西亚60多年的这个巫统啊被赶下台了，而联手把他赶下台的就是两个人，一个是马哈蒂尔，一个是安华。这两个人呢，在过去20多年当中啊，那可是深仇大恨的两个人。那马哈蒂尔过去啊，在他这个当总理的时候，安华是他的副手，两个人之间产生了矛盾，马哈蒂尔啊就把用非常激烈的手段对安华进行惩治，那么他把安华呀定罪为这个基奸犯啊，贪污犯，把他送进了监狱，试图来扼杀他的政治前程，甚至是扼杀他的个人的人格。那安华没有屈服，他虽然在牢里面，但是不断的抗争，整个反对派运动啊都是由他领导起来的。后来马哈蒂尔退休之后啊，他也发现他过去啊服务的那个巫统越来越堕落啊，越来越啊偏离他的政治方向。在今年，他就和这过去的宿敌安华呀联手起来，来击败这个巫统。这由于这两个人都很有能量，虽然巫统啊是在这个马来西亚是根深蒂固的一个组织，但是呢也经不起这两个人呢这个联手的对他们发起攻击，最后啊在这个选战当中啊就败下阵来，丧失了政权。那马哈蒂尔和安华这两个啊，这是血海深仇的人之间，都能够为了实现一个共同的政治目标，大家放下个人的恩怨，联起手来。那么我们民运阵营为什么不可能呢？跟他们之间的那种仇恨比起来，跟他们之间的那个恩怨比起来，那我们之间这些啊，这个言语上的摩擦，这种口头的这个攻击啊，那简直是鸡毛蒜皮，不值一提。我们民运同道有谁呀？
攻击过对方是击剑犯吗？我们有谁把另外一个人送进过监狱吗？没有啊，大家说到底只是口头上面的一些冲突，没有什么大不了的，没有什么放不下的。当然了，我也希望，我也在这里呼吁过去所有的那些攻击过其他民运同道的那些人，大家能够主动的向那些受伤害的人道歉。那如果是你现在还没有达到这个境界，还不想道歉，还放不下自己这个面子，那些被伤害的人啊，我也希望大家能够选择主动的原谅，没有什么大不了的事情，没有什么大不了的事情，和我们的这个反共民主大业比起来，我们这点个人恩怨算得了什么呢？一定要选择放下。还有第三种态度啊，就是来自于这个拥习拥共阵营的，他们的态度当然是坚决反对，极尽的污蔑抹黑讽刺挖苦造谣之能事。持这种态度的代表啊，就是郭文贵。郭文贵啊，在这个机构啊成立的当天就发表了一通谬论啊，对参与这个组建这个机构的主要的核心的人物啊，进行了大量的人身攻击和污蔑，其中包括陈水扁先生和袁宏斌教授。那陈水扁先生呢，过去在中国的时候是浙江一个成功的民营企业家，他在浙江经营企业成功之后，就被招商引资去到内蒙古地区进行投资，建立了一个大型的企业。但是在内蒙古他遭到了当地的土豪和当地公安机构的联合的勾线，那他的几亿元的资产被侵吞，而且呢那个人也被勾线了。陈水扁先生在国内经过长期的用法律手段来为个人证明跟这个恶势力进行对抗之后他发现在那个国家真正的民营企业家守法的民营企业家是没有办法在那个地方生存的，一旦受到了公权力的侵害，那么不仅仅是会失去自己的资产，而且呢人身这个安全都会受到威胁。所以最后来到海外之后呢，他本来是有条件过一种舒适安逸的生活，但是他没有放弃自己的责任，他把自己这个在国内经历过的那些痛苦能够升华为对整个民族国家的一种责任感，所以毅然投身到中国民主运动当中来。那么他呢是在这一次这个联合的几个团队联合的过程当中起到了灵魂的核心的作用。跟陈先生接触过的这个民运人士非常的多，大家都对他有一种共同的态度，就是说这位陈先生呢完全没有国内的那种土豪劣绅像郭文贵这种和这个中共体制勾连的最后这个大赚黑钱的那种土豪劣绅的那种风格那种气息，而是为人非常的谦和，非常的质朴，做事情呢也非常的认真。这一次开会所有的车接车送有一些就是这个陈水扁先生亲自去办的。陈水扁先生为了吸纳一个民主同道进到这个组织机构也是进行了大量的游说的工作，大量的这个联络的工作。所以这一次我非常感谢陈水扁先生为大家做的这么多的工作。那袁宏斌教授是大家都熟知的人物，我就不用介绍了。郭文贵这次对他进行了非常多的人身攻击，非常恶毒的甚至下流的人身攻击。我相信呢，任何有良知有正义感的人任何有基本的判断能力的人都能够从对比双方之间这个郭文贵和袁教授的这个过去的这个经历和他们的言论，最后大家能够做出正确的判断。郭文贵这个人他讲话有个特点，第一个呢他就是非常会编故事，这个胡编乱造张口就来，说谎话是绝对不用打草稿的。过去的这一年多，尤其是从今年开始到现在这一段时间，大家都已经非常明白了大家对他的这个特点都已经是非常熟知了。那第二点呢，就是这个人呢就是反复无常，为了自己的利益过去当袁宏斌教授还支持他爆料的时候，那袁宏斌教授那就是当之在他口中就是当之无愧的大师为了袁宏斌教授我可以去死，这种话他都说得出来。捧一个人的时候他真是捧到了天上去，但是一旦当袁宏斌教授
公开的这个主张，要这个爆料革命是属于全民的，爆料革命要服务于反习反共，要服务于民主革命这样的一个总体的目标，那他呢马上就翻脸不认人，反目成仇，袁宏斌教授啊就成了假教授啊，就成了要饭的，就成了政治骗子。那过去啊他也和把吴建民和我啊说成是啊这个真民运啊，是他尊敬的民运前辈，但是现在呢我们也成了他口中的政治骗子。他过去啊那么多支持他的人，现在还有几个在支持他呢？那么多过去啊他曾经啊说他这个啊很尊重啊很支持的一些人，现在都成了他这个口中的伪类骗子啊要饭的啊。这个人呢他这么出尔反尔是什么原因呢？我可以告诉大家，他有一个啊非常明确的一个标准，就是你如果是这个跟着他啊，拥习拥共啊，跟着他以党治道啊，以党治国，那么你就是啊他的朋友，你就是好人，你就是大师啊。你一旦呢、啊、这个反习反共，那么你就是他的敌人，你就是成了他这个信口胡说、污蔑攻击的对象。那今年三月份，当我们开始啊组建全民共振平台的时候，我们并没有啊招惹郭文贵，我们不想和他沾上任何关系，但是啊他那个时候啊就开始攻击我们了，说五一共振，说这个全民共振啊是钓鱼的平台。过去袁宏斌教授和这个很多挺郭人士啊都是这个长期帮助他那个爆料的，帮宣传他的爆料的，但是当他们在东军联合起来啊发表一个宣言说要反习反共的时候，这些人并没有对郭文贵进行攻击，但是郭文贵啊马上就跟他们反目成仇。这就是郭文贵的一个特点。所以只要你是反了他的组织习近平，只要你是反了他认为的 99% 都是好人的那个中国共产党，那么你就成了他的敌人，你就成了他的攻击对象。所以很多这个过去的朋友啊支持郭文贵爆料，是因为啊心里面对他存着一个念想，认为啊他会反习反共。那过去大家支持他，那这个是可以理解的，那因为那个时候真是很难看清楚他的本来面目，真实的面目。但是现在他的真实面目已经大白于天下了，如果大家还看不见，还要当他的小蚂蚁，那么我就希望大家真的要反省一下了。啊，郭文贵这个攻击这一次啊，这个筹备委员会的这个视频发表，6月5号发表了以后，那个他的那个视频底下的那个评论呢，那是骂声一片，99%的他过去的那些粉丝啊都在骂他。那有一个网友的评论说，你虽然呢，他说郭文贵啊，这个满口污言秽语啊，说他虽然是穿着高级的西装，但是本质上啊，还是山东地界上面的一个小混混、小流氓，评价是非常的中肯。还有一位网友说啊，生命诚可贵，远离郭文贵。那现在还在跟郭文贵，还在继续支持郭文贵，跟着郭文贵起哄啊，当郭文贵的小蚂蚁的这些朋友。希望啊你们呢听取这位网友的建议，过去大家挺郭，都认为他会反习反共，只有认为他会推进民主，现在他的真面目已经暴露出来了，难道我们现在还要继续支持他吗？难道我们现在不应当远离他吗？所以我希望大家听取这一位网友的建议，生命诚可贵，远离郭文贵。好，今天就讲到这里，谢谢大家，再见。